人的情感總會隨着年紀的增長，悄悄的發生着變化，不知不覺中，漸漸少了些強硬，卻多出了散漫而柔軟的感性，越來越不愛較真，越來越貪戀和風細雨的交談，不論遇到熟悉或陌生的人，都希望從對方的臉上能看到平和的笑容，大事小事都覺得情緒重。從前的日子，車馬急，脾氣犟，就連走路都帶着風，與誰交往都是條理黑白，特別分明，任何事從來不願將就。如今才發現，有時感情比道理更重要，該放手的事，沒必要用勁找的太牢。許多情況下，莫強求完美，因為遺憾也是生活的正常組成部分。從前總覺時光不耐過，那都離不開你。每天從早到晚，難得清閒，恨不能生出三頭六臂來幫助自己。如今對着一杯茶，一部書，就能度過一個漫長而安靜的下午。